是患难中及时的帮赞。万军的统帅，耶和华是咱的主宰，雅各的上帝要做咱的保庇。伊要压长枪、站长钉、放火烧战车，伊予战争拢煞全地和平。伊要伫列邦中受尊崇，伫列邦中受尊最大。万军的耶和华上帝甲咱永远一直，要做咱的要职。即时，咱请起立，甲来纪念主徒信经，告别咱的信仰。主徒信经，我信上帝，咱的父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路玛利亚出世，伊轮流了道应该受苦，定是给死来从得灵苦。第三日对世人了我，受天，加这一段的被上帝保佑，伊要对咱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是圣神，我是圣，共同的教会，圣徒相通，做下面。用这个话，永远活命，阿门。请咱由原来启用圣诗23篇，圣诗23篇，请坐。经文第23篇。经文第13篇，就对上主唱新的歌。对上主唱歌，学乐伊的名。就对万国宣扬伊的荣耀。因为上主至大，应该受极大的学乐。因为外邦的神明不过是偶像，尊贵甲威严包围伊。地上万民拢着学乐上主，将上主应得到的荣耀归乎伊。就穿圣洁的礼服做敬拜上主。就对万国宣告上主最王，世界坚固袂摇动。天着欢喜，地着快乐。产卵甲地中所有的拢着快乐。上主得要来啦！伊要用公义审判世界。咱上帝祝咱所启用伊的话，即时咱来吟圣诗125首。圣诗125首，你描出耶稣万有你眷顾，你本是神，正做世人。主我所信仰，主我所尊崇，我欢喜主做我。